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大我聊车。现在最方便快捷的依旧是汽车出行，但也伴随着很多的淘汰。我国将取消这一交通工具，原因是事故太多，群众纷纷拍手叫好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坐过双层卧铺客车？由于它安全系数并不高，将来可能将撤销这一车辆。车内空间有限，床位很狭窄，而且这种大巴因为行李都在上方，导致重心不稳，很容易在过弯时发生车祸。到时过道就是唯一的生命通道，如发生追尾，大巴有2道门，都有紧急放气阀，但打不开的话，还有4到6个救生锤，敲击车窗4边就能逃生。通风口按标志将把手转动90度，有些用力上推即可打开。如发生了侧翻或者仰翻，极有可能是车辆失控导致的，一定要注意稳住身体，从另一侧车窗、天窗和击碎后的挡风玻璃离开车辆，一定要注意油箱泄漏，逃生后应迅速疏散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有什么建议或看法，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。